请助理小平母来到台前，请看报告书为小平母来做祝福祈祷。 咱当时要为了台前在主流的学生来祈祷，咱目睭起起来祈祷。主阮的上帝，感谢你的听。阮早起，无论是大朋友、小朋友、资深的朋友、新来的朋友，互阮拢会当伫你的面前来敬拜你，来服侍你。我一时为着主你所听，才会。 小小英文，这小朋友要来祈祷，但徛伫主你的面前，甲我用着甘毅的信心来服侍你，来敬拜你。即群的小朋友用着单纯的信心，进入伫你的殿院，要来领受上帝你的赐福。愿主你甲即群的小朋友同在，坚固因的信心，束缚因的健康，加添因的智慧。 互伊伫各种的课业、各小的课业，拢有助力丰盛的恩典，束缚伫遮小朋友的身上。互伊伫学校、伫家庭，拢有水的见证来应当助力的生命。愿主你甲一群助力的小英哥同在，束缚伊看过头前的道路、成长的过程，拢有助力满满的束缚伫因的身上。愿咱的感谢祈祷、恳求。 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。咱大做伙来读读上帝的话，请根据圣经马太福音书15章29节到39节。 马太福音书15章29节到39节。耶稣离开遐，到加利利海边上山咧坐，有坐地面的人就群起，线带摆拍的、痴迷的、矮狗的、画像的，甲侪目款的人，摕伫伊的脚前。 受伊好因，比较正人容易，因为看见矮狗的讲话、画像的拢好，摆拍的咧行，痴迷的看就为因讲以色列的上帝。耶稣叫因的学生来讲，我怜悯遮的人，因为因已经到大3日，也无物通食，我毋甘互因遥遥去，行了因路的野生。学生甲伊讲。 阮伫旷野对打了遮侪饼，通互遮侪人食饱。耶稣甲因讲：“恁有偌济饼？”并讲7个，甲若无说尾去，就吩咐众人坐伫地面，摕起7个饼架去，足少白交学生，学生就互众人食甲拢饱。这个所剩的笋啊，底满青啊，食的。 有人人囡仔以外，共4000人，竟然足互众人四散，就上村到马加办的交代。这是咱要请大牧师为咱正道的地方是，恁有偌济，你们有多少？各位敬爱的姊妹，各位乡亲，大家平安。今早起，感谢上帝的听。 因带咱伫圣殿来敬拜上帝，咱确实后壁了一个一概人的教会阿妈来敬拜上帝，欢迎你。啊，那个咱所关心大道的科丁乐啊，伊嘛叫做上帝祝福啊，因带咱伫遮来敬拜上帝，啊，愿主的祝福健康，甲咱每一兄弟姊妹同在，咱搁一家阿头来祈祷。亲爱的弟兄，感谢你。 你听阮每一个信靠主你的人，阮来到你的面前，阮无单单要追求平安的生活，阮嘛期待通追求幸福的生活。主，咱知你是幸福的主，喜乐的主。
阮来到你的面前，阮做这重担忧愁拢要放落，因为主你是全能的主，阮包靠你就会得到帮助。阮看其他的姊妹，今日带着无共款的期待，无共款一个需求来到主你的面前。主，阮知影，阮拢需要主你的勇气，阮拢需要主你的关怀。现在，阮就要将阮所有一切重担卸伫主你的面前，求主你来甲阮承担，求主你来甲阮成全，来解决阮的问题。互阮早起透过上帝你的话，阮会当生出大大喜乐、勇敢的信心，来面对主，来领受上帝你的赐福。愿主你祝福阮早起的敬拜，安尼感谢祈祷，靠主的名，阿门。有一个回应，因为失业真久，课题啊只剩100块。主一礼拜的时阵，伊就将所有的一半50块摕来互我。隔天忽然间得到消息，都市某一间公司在欠员工，伊就想要去应征，但是到市区的火车票就需要100块，伊只剩50块，只好买半路的车票，然后搁用步练的，要准备用步练的到目的地。表面来看，早伊好亲像无应该奉献50块，但是当伊行出火车头，准备开始要行路到市区，上帝就赏赐伊一个搁较好的机会，因为伊行到几步，就发现附近有一间公司咧欠员工，结果一直30分钟内面。就推着一份薪水真悬的头路，后来嘛行做一个真优秀、有名的老板。各位同志，这个见证就是咧提醒咱一个问题：这个会友只有偌济？只有偌济？100块。但是为着听上帝，伊却甘心乐意的奉献。结果上帝并无推开，反倒大大来祝福。同款的道理，今早起我要接着上帝的话，马太福音第15章第29节到39节，我要甲咱做伙来分享一个题目：你有偌济？你有偌济？希望会当帮助咱认定，今仔日咱来信耶稣是上界幸福、上界喜乐、上界平安。若是安尼，咱赶紧来看，主耶稣讲。你有偌济？要教导咱什么关系？第一，主的甘心。信耶稣是上界幸福的，为什么？因为主耶稣讲，你有偌济？这启示咱什么属灵宝贵功课？第一，这一个表明主对你的甘心。记伫倒位？咱做伙来看马太福音第15章第32节，咱要做伙来看马太福音。第15章第32节，预备来，耶稣叫伊的学生来，讲：我认领这个人，因为因已经甲我带3日，也无物通食，我毋甘因遥遥去，行了因路里亚线是啥物意思？上帝甲咱讲，主耶稣担心你身体的健康。毋是，咱来看第29节，马太福音第15章第29节，描写主耶稣来到加利利海边，一上山坐落来，立刻就有真侪人来找伊。啥物款的人？有摆骹、青眉、下狗的，等等残障的朋友。结果主耶稣做啥物代志？一日医好因的病，帮助因得到平安。可见主耶稣是一个温柔的主、体贴的主、疼心的主，伊担心你的健康。也阁有主耶稣担心啥物？就是你的事。咱继续看落去，第32节，咱来观察，现在是偌济人无物件通食，毋是40个，毋是400个，偌济
4000人无物件通食，所以主耶稣非常的担心，今日如果要倒转去，有可能会伫半路啊昏倒。可见这段4000人食饱的信仰，就一个提醒咱一个功课。主耶稣为什么要讲你有偌济？就是咧表明主担心你的健康，担心你的需要，伊绝对无袂记你。阿妹，道好亲像，伫几落年前，有一个出事就互人袂去澳洲的少女，倒来台湾，讲要敲找伊亲生的母亲。结果消息一传开，有找到伊亲生的母亲无？有无？有见到伊的师母。毋过，伊的师母却毋敢公开承认这是伊的查某囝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因为已经改嫁有一个美国人家。唉，为着车找母亲，搬山过岭来到台湾。结果，伊的师母却声明表示。袂当接纳，真是何等痛心的一件代志。这个日子，这段千里迢迢母亲的故事，就是咧要咱知影世事难料，世事无常，世事多变，有可能连亲生的妈妈都会袂记你，无需要你。但是今仔日上帝会甲咱讲，真神主耶稣绝对无袂记你，伊总是担心你的健康，担心你的需要。所以各位读者，讲无现在你爱赶紧做一个决定。真神主耶稣总是关心你、要紧你、担心你。请问你是不是愿意日子常常来做礼拜，来领受上帝的祝福？你是不是愿意学习主耶稣，常常来关心遐个弱小的肢体、无受重视的朋友？如果你愿意，我确实伫基督内面，你必定是一个上界幸福、上界喜乐、上界丰富的基督徒。第二点，主的呼声，信耶稣是上界喜乐的。为什么？因为主耶稣讲，你有偌济，会教导咱什么功课？第二，这是咧强调主耶稣对你爱的呼声、信心的呼声。伊伫倒位？咱来看马太福音第15章第34节，咱要做来读第34节。来，耶稣甲伊讲：恁有偌济饼？并讲7个甲淡薄细花鱼是啥物意思？就是甲咱讲，主耶稣帮助人的方法真多。但是其中的一种，主耶稣希望门徒会当凭信心甲伊合作，做伙来投入关心人的世界。不过，请你唔通误会哦，也即主耶稣若无你，伊就袂当做啥。其实主耶稣讲，你有偌济，最主要说明的意义，就是咧流露出主的呼声。主耶稣期待咱甲伊合作。无干那是事业的合作那尔，更加希望会当看出咱是不是肯同心协力来做主的人。为什么同心协力是重要？举例来讲，《列王记下传》第4章第1节，《列王记下传》第4章第1节，有描写一个姊妹来找先知以利沙，帮伊解决家庭的困境。因为伊的丈夫过往了后，留落一大堆的债务，毋知要如何是好。请注意，这个善寡妇最后是怎样经历到上帝的帮助？就是伊愿意凭信心甲上帝合作。当以利沙讲：“恁兜有啥物？”伊马上遵照先知的吩咐去做，结果稳定就来。也阁有咱来观察主的温度。并且你会当亲目睭看见4000人食饱的新娘，因为当主耶稣发出信心的呼声，恁有偌济饼的时阵，主的门徒立刻回答讲：我有7个
甲淡薄说话，就是因着伊愿意凭信心、勇敢甲上帝合作，所以上帝就帮助伊。最后咱来看，一个牧师去伫一间教会讲道，半路拄着暴风雪，伊费了九牛二虎之力，赶到这间教会，却发现内面小猫2、3只，无几个人。伊的讲题是介绍家己的教会所做社会服务的工作，嘛想要顺线来募款，结果好亲像安那白走一转。但是隔天透早，有一个律师就打电话来，讲要奉献600万，互伊的教会做社区关怀的事工。讲呀，这个见证的，互咱知影，这个牧师为什么会当募款成功？这间小教会为什么会当奉献遐尔济钱？只有一个原因，因为因有听到主的呼声，恁有偌济，结果人勇敢甲上帝合作，最后神业奇事就发生。感谢你，互你真来看这，为着你的生命健康，为着你的事业成功。为着咱的教会复兴成长，现在主耶稣向你发出爱的呼声，你有偌济？这个时阵，你愿意拍开双手，踏出你的脚步，凭信心、勇敢甲上帝合作吗？如果你愿意，我确实今仔日你必定也当经历上帝迄份奇妙丰盛的恩典。第三点，主的祝福。信耶稣是上帝平安的，为什么？因为主耶稣讲，你有偌济，这其实咱啥物上帝的功课，这是个见证主的祝福满满、稳定教育。伊伫倒位咱来看马太福音第15章第37节，第37节，咱做来读白来，拢食到饱，捡所剩的笋仔堆满。7个多啥？是啥物意思？上帝会甲咱讲，恁有偌济信心，就有偌济祝福。毋是咱来看，7个饼甲淡薄细尾鱼，经过主耶稣的祝祷、祝谢了后，竟然会当互偌济人食啊？偌济人？超过4000人。请小心，这4000人有要求主耶稣互因食饱无？有无？无，这完全是出自上帝主动的恩典、主动的怜悯、主动的同在。证明咱信耶稣只是何等的幸福、喜乐甲平安。为什么？因为如果你有详细的观察，你就会惊奇的发现，凡是凭信心来亲近主的人，必定是祝福满满、稳定满满、喜乐满满。毋是咱来看。《列王记下传》第4章第1节，拄则咱有讲到一个散寡妇来找先知以利沙帮忙。虽然我有厝内散甲只剩一罐油，但是因着伊愿意凭信心甲上帝合作，结果上帝无简单赐福伊，厝内装满真侪罐的油，连祭物嘛香清楚。甚至连后半世人的生活费拢总免烦恼，真是大大感谢主。还佫有咱特别来观察，这段4000人食饱，佫装满7个拿来事业，咱可能会好奇，食出的饼为什么嘛是祝福？其实这是小动作大恩典，令不人知影主的恩典无干那是教育，而且是丰盛教出。毋过今仔日，咱领受主的救恩的人，爱特别的小心。请问，你对上帝所领受丰盛教出的祝福，你拢怎样处理？换一句话来讲，当上帝祝福你的事业，祝福咱的教会是稳定教村。请问，这结出来恩典、存落来恩典，你是不是有好好的保守利用？迄是白白的用米呀？
我会记伫以前牧养的教会，信徒常常会送互牧师送我一句话：教会有欠，较有底；教会有欠，较有底。意思就是提醒牧师，会有奉献的金钱，你爱做好理财管理，唔通浪费上帝的恩典。为什么会有要咧经营牧师？因为教会当时正咧筹备庆祝70周年，嘛将教会门面扩大2倍，结果将教会存款增加到600多万。真正的牧师就甲我建议，咱日报要70周年，你爱盛大空前的庆祝，应该照乡公所的大礼堂办100桌的场面来食啉欢喜庆祝。其实真正有教会是安尼做，真正有教会安尼做。毋过好佳哉，我有接受中这个建议，我并无办100桌来庆祝。请注意，毋是阮无经费，毋是阮无经验，毋是阮无重视这个日子，只是无想要浪费上帝恩典。所以我就将节省落来经费欠落来，做教会宣教建立的基金。赶快的道理，亲爱兄弟，今仔日主耶稣嘛咧问咱：你有偌济？你有偌济？求主帮助咱，无论如何爱记哩，有偌济信心，就有偌济祝福。毋过咱千万毋通浪费上帝恩典。就好亲像咱的教会庄阿东牧师，伊特别有写一篇文章，来怀念台湾一位清教徒林定伟长老。这篇文章有指出，定伟长老一生用具体的行动来实践用神益人，伊到经营认真奉献。40年前，台湾的社会需要幼稚教育，需要推动幼稚教育。但是如今，台湾的社会却更加需要关切老人的安养。父母早已经过往，身后无留落一男半女的定位长老。40年前，伊开设托儿所，后来佫关注老人安养中心。背后推动伊的是一个无私奉献的爱心。伊实在展现出财富毋是为着家己的享受，毋是为着要留下一代，乃是为着要用神益人。可见上帝赐予咱的恩典恩赐，目的是啥物？就是要互咱应当上帝利益人，咱绝对千万毋通浪费上帝恩典。安尼才是一个健康、诚实、听主的基督徒，咱应该有的面面。结尾来讲，中国培地会的创办人戴德生牧师，伊捌讲过一句名言，互我非常的感动。伊讲：来吧，过来帮助我。假使我有1000磅的现金，中国会当全部。假使我有1000条的性命，1000条的性命，绝对无留落一条无互中国。毋是中国，乃是基督。各位同志，戴德生牧师的名言，就是咧提醒咱一个讲：戴德生牧师伊是外国人，但是伊却立志，如果有1000磅的现金。如果有1000条的性命，拢要献落去，拢要为着基督徒来拍，真是使人感动。同款的道理，亲爱的弟兄姊妹，今仔日上帝的话，就是要叫咱好好来反省、思考、学习。最后所讲，你有偌济？你教导咱什么上帝的讲？第，这是个表明主对你的担心。主担心你的健康，担心你的需要，伊绝对无袂记你。
第二，这是一个强调主对你信心的呼声。主要所期待咱甲伊合作，无单单是事工的合作人，更加希望会当看出咱是一群同心协力来做主的工。第三，这是一个见证主的祝福满满、稳定教育，咱绝对唔通浪费上帝所赏赐予咱的恩典。咱通过这三点，就是要报咱知影，主要所是何等的疼咱。请问这个时阵，你是不是也会当回答主耶稣？你有偌济？信主久久，礼拜久久，服侍久久，现在你对主耶稣有偌济信心？有偌济勇嘛？有偌济爱心？我确信，今日如果大家愿意，时刻将主的话刻掉伫咱的心，就会明白，咱必须共同负起兴旺福音的使命、负担甲责任。愿上帝所家己的话，咱同心来祈祷。亲爱的天父，阮感谢你的疼，互阮早起透过你原命的话，来感受到信耶稣是上帝幸福。因为主耶稣，你将原命的话来放伫阮的心内，互阮知影，教会复兴，毋是一两个人的责任，教会成长是阮每一位兄弟姊妹共同的使命。亲爱的主耶稣，阮兄弟姊妹早起伫你面前来敬拜你，免邀请每一个兄弟姊妹来到你的面前，阮要伫你面前来决志。主，阮伫遮有你需要，互阮会当同心协力，为着上帝国好好来拍。愿主你使用阮，无共款的恩赐，互阮的恩赐无待伫土地，互阮的恩赐会当行做5000畝、2000畝，大大来发挥，来应当主你的性命，来讨上帝欢。主啊，阮人民教会，阮兄弟姊妹，阮要恭敬交托伫主你的手手。愿主你复兴的灵、复兴的火来甲阮同在，来适合帮助阮，互阮的家庭幸福美满，互阮的事业成功，互阮的教会因为有主你的同在，大大的复兴来应当主你的性命。主啊，阮伫这个时阵，将大家仰望伫主你的圣手，愿主你甲阮同在，适合看顾每一位兄弟姊妹，将健康、将喜乐适合伫每一位心内朋友、兄弟姊妹身上。安尼感谢祈祷，恳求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